在小弟瞎子失踪后，索罗与克莱欧一路向西移动，并在2014年1月进入了萨比森的西部位置。此时该地区的地主雄狮为塞拉提四兄弟们，他们也因出生自萨比森南端的南部狮群而被叫做南联盟雄狮。虽然此时的索罗已经8岁了，完全达到了一头雄狮一生中最巅峰的状态，但毕竟双拳难敌四手。不过有个好消息是，不久前塞拉提雄狮的老二因为捕猎受伤导致死亡，而索罗与克莱欧则在西部被观测到开始找寻此地母狮的踪迹，这让人们大为期待。小索罗8岁了，也该当地主了，可他的后续行为却让人无语，让狮迷心碎。2014年1月底，索罗与克莱欧抓单了一名塞拉提兄弟旗下的母狮。身为老大的索罗很快便与母狮开始了亲密互动，克莱欧则替他望风。而这次的成功并没有给索罗带来正面入侵的勇气，相反，他倒显得沉迷抓单，与正常雄狮格格不入的特点也使得索罗开始名声大噪。但哪怕索罗每次都小心翼翼，他仍然还是被塞拉提三兄弟发现了。当然，被发现的也有可能是望风的小弟克莱欧，因为塞拉提三兄弟事先与克莱欧发生交战，而我们的小索罗则从小树林的另一侧脚底抹油。不过幸好，克莱欧虽然受伤，但也突围了。不过这也导致了索罗当时在狮迷眼中的评价很低，因为这实在有损人们心中对雄狮的形象。而索罗在与克莱欧会合后，并没有认识到自己的错误，他俩在之后的日子里依旧还是采取了抓单母狮的策略，只是好运气不是每次都有。2014年3月，呆萌的克莱欧在给索罗望风时，被塞拉提三兄弟中的2名成员发现，小家伙的性格过于强势，直接开打，但索罗却又一次的跑路了，而这次的克莱欧没能逃脱，当场战死。至于失去小弟的索罗，仿佛毫不在意，没错，他依旧我行我素，也毫不意外的被发现了。但这个神奇的查拉拉男孩在无伤的情况下便冲出了塞拉提雄狮包围圈。2014年4月，索罗被发现回到了萨比森南部位置，并趁着地主兄弟大小查泰坦之战期间再次抓单母狮与其互动。而在被发现后，则又是熟悉的剧情，他逃离了，或者说是惬意的跑远了。轻松跑出查尔兄弟追杀的索罗随手抓了个动物当午饭，却不想血腥味把猎狗群引了过来。起初的他极尽狮王之霸气，脸不改色心不跳，却没想到猎狗越聚越多，导致索罗再一次的被猎狗欺负。上午被查尔兄弟追赶，下午被猎狗围堵。虽然命运是如此的对索罗不公，但这个开朗的查拉拉男孩依旧没有放弃过与命运的斗争。几日后，流窜到萨比森东部的索罗与保卫者联盟统治的某只母狮再次。2014年中下旬，索罗就在查尔兄弟与保卫者之间来回跑，查尔发现了就去保卫者，保卫者追他了就去查尔那，来回反复，乐此不疲。而至于大家比较关心的索罗与保卫者联盟的打斗，作者在仔细翻阅各种记录后，只发现了2009年底两者有过冲突，但记录的不详细，没有说明参战方的数量及胜负。2014年下旬，索罗在又一次的到保卫者领地与母狮温存后，被附近的保卫者成员巴屯发现了。两者在追逐过后，索罗停止了脚步，反身与巴屯对峙了10几分钟。之后明明怒不可遏的巴屯，或许因为索罗的体型过于巨大而退走。2014年12月，在萨比森南部找寻下一个目标的索罗，却意外碰到了曾经 KNP 双雄中的老 K， 两者之间不仅没有发生冲突，还彼此吸引。在索罗表演了一首群中取牛后，老 K 被深深的折服，两者顺利结为盟友。这就是索罗牛肉外交家的由来。下面的内容要划重点了，索罗并不是没有当过地主，在与老 K 结盟后，两者在克鲁格南部的 Fabini Gate 占据了一个母狮群，统治了个把月后，因 Fabini 雄狮联盟的攻击，索罗毫不留恋地舍弃了母狮群，本欲反抗的老 K 无奈只得一同离开。2015年3月2日，下台后的索罗与老 K 被观测到在克鲁格的 SE 地区频繁骚扰 Fabini 雄狮联盟，但每次都是雷声大雨点小，只好不攻。虽然每次都会被对方撵得到处跑，但索罗与老 K 依旧执着于此，直到菲比尼雄狮联盟将母狮们全都聚拢后，才无奈离开，选择返回萨比森。是什么让广大狮迷爱好者们无力吐槽？被誉为狮子中的肥皂剧究竟是啥？又是什么让索 K 联盟分分合合？
2015年3月，正欲返回萨比森南部的索罗与老 K， 在路上意外遇到了老 Watergate 联盟的最后一名成员。数日后，不知是何原因，索 K 联盟宣告解散，索罗独自前往了萨比森潇洒，而老 K 则带领 Watergate 雄狮返回克鲁格 SE 地区，与之前提到的 Fabini 雄狮联盟展开了大战。因为把主角晾在一边不好，就直接说结果了。2015年9月 ，Watergate 雄狮战死，老 K 败逃萨比森南部，索罗再一次的接纳了他，两者被观测到一起吃牛后，由索罗带队溜进附近母狮群，找寻落单的母狮。曾经那个霸气一挑三的老 K 渐渐消失了，现在的他已经被索罗磨平了棱角。两个家伙不标记气味，也不吼叫，只会偷偷找寻落单的母狮。2015年10月10日，地主雄狮查尔兄弟首先发现了老 K， 但可能是互相认识的缘故，因为查尔兄弟是老 K 兄长儿子，在大哥死后，老 K 还继续养育了他们一段时间，所以查尔兄弟并没有下死手。而我们的索罗这次不仅没有偷偷溜走，反而前往了三者打斗的地方，并注视了几分钟的侄子打叔叔，直到查尔兄弟发现索罗，他们直接舍弃了老 K， 回头向索罗展开了攻击，但很遗憾，并没有追到。2015年10月16日，老 K 的尸体被发现在了战斗地点不远处的水坑旁，工作人员对外公布的死因是伤口感染。2015年12月，依旧到处瞎晃的索罗被发现生病了，他的鼻孔位置长了一个红色的肉瘤，就像漆黑中的萤火虫一样，那样的鲜明，那样的出众。他那不羁的眼神，唏嘘的胡渣子，都深深使得母狮们为他着迷，为他疯狂。没错，他再次的被观测到四处与母狮恩爱，然后被一众地主撵着跑。不知道大家对前2集提到过的索罗上午被查尔兄弟驱逐，下午被猎狗追赶，还有没有印象？命运的齿轮还是这么的神奇。2016年4月28日，往事重演了，只不过刚好相反。这天索罗起先被14只猎狗追赶，直到后面追他的只有1只了，索罗也依旧停不下来，直到跑进查尔兄弟的领地，然后又被这两货追了一下午。2016年7月，索罗在萨比森与克鲁格的边界处邂逅了他的新盟友，土伦三兄弟的最后一名成员土老二。没错，就是那个被称呼为萨比森最差战绩的土伦联盟。土二也被称呼为最爱笑的雄狮。此时的土二正被曼联雄狮联盟追杀，但幸好有索罗的带领，两个老头溜进了克鲁格的 S11地带，成功逃出升天。2016年10月，土二在索罗的带领下移动到克鲁格的 Elephant Point 地带，因为索罗每次来克鲁格都会到这个地点打卡，所以此地又被叫做索罗的避风湾。但几日后，土二就被带失踪了，可能与曼联雄狮联盟有关，但因索罗全年无伤，所以不好判断双方有无冲突。在又一个盟友消失后，索罗似乎心灰意冷了，这一时期的他格外的安分，整日独自生活在克鲁格 SE 的克鲁格门周围，直到2017年2月才重新出山，前往附近的 Fabini 雄狮联盟领地找洛丹姆士恩爱。2017年4月24日，被地主雄狮撵到萨比森南部 Lion Sands 营地的索罗和4岁3个月的希尔达结盟了。原本希尔达还带着母狮扎阿姨和他的2名雄性幼崽，这2个小家伙被取名为茶叶蛋兄弟。但因月初母狮茶阿姨走了，导致希尔达果断放弃这2小家伙。2017年5月初，刚和希尔达结盟不久的索罗却身上有了伤痕，这是极为罕见的，并且几日后2个家伙就散伙了。这么短的时间，索罗其实没有教过希尔达什么，只是因为不久后索罗就消失了，而之后希尔达的遭遇处处有着索罗的影子，所以被戏谑为索罗的徒弟。2017年6月底，索罗被最后一次目击到在克鲁格南部深处的桥上，此后一直处于失踪状态，直到2017年12日被明确宣布肯定已死亡，至此大地彻底陨落。